曾经，我们的星球有另一个文明，文明消失，却留有遗迹。啊，真惊人！瞧瞧这地方，戴飞，你不是认真的吧？这到底是什么拱门？但它却有魔法，想要变成谁，只要念出名字就行了。鲨鱼，我有个厉害的计划，我们一起变大，就能轻松征服宇宙。我必须有所行动，要是我不行动，宇宙一定会被那群家伙吞没。痛扁他们，看他们还敢不敢来。逮到你了、啊、你走开、嗯戴飞，我的儿子，你将来一定会有一番作为，只要你勇敢诚实，绝对不放弃自己的梦想。恭喜！海豚总动员，我想要有很多钱。这是什么啦？搞错了吧？戴飞，救我！人家不想变成烂铁了，我会付你钱。